香港需要新的審計防線，從雙重審計到審計審計師。恒大事件是一記警鐘，提醒我們單一審計制度的脆弱性。多年來，市場依賴一家審計公司出具無保留意見作為信任的憑證，然而當龐大的債務黑洞爆發，這份憑證瞬間失效。投資者不僅失去了對個別企業的信心，更開始質疑香港資本市場的透明度與監管效能。事實上，香港並非沒有防線。過去，中國內地與香港 A 加 H 股公司曾被要求接受雙重審計，由兩間獨立機構共同審核。然而，這項制度在2010年被廢除，理由是成本過高、效率不足，與國際慣例不符。若這道防線仍在，恒大的財務黑洞或許早已被揭露，悲劇也不至於在香港爆發。這段歷史值得我們反思，當初的決定是否過於短視？全面恢復雙重審計固然昂貴，但完全放棄則代價更大。折衷的做法是建立分層制度，高資產淨值公司每3年接受一次雙重審計，因其規模龐大，系統性風險高，必須更嚴格監管；而中小型公司則每5年一次，既維持透明度，又減輕成本壓力。監管機構甚至可以在非固定年份隨機抽查，增加不可預測性，讓企業無法僥倖。這樣的設計既能維持防線，又能避免一刀切的沉重負擔。更大膽的構想是建立 Audit the Auditor 制度，除了審計公司審核上市企業，還要有另一間獨立公司或監管機構，專門檢視審計公司的工作質素，並公開其可靠性評級。投資者不只看到企業的財報，還能看到審計公司的成績單。可靠的審計公司會獲得更高評級，形成良性競爭，而有問題的審計公司則會被揭露，市場能及早防範風險。這種制度在美國與歐盟已有雛形，但若香港能率先將其制度化、公開化，將成為全球金融市場的創新典範。2010年取消雙重審計的決定，從成本與效率角度看或許合理，但恒大事件證明，信任一旦崩潰，代價遠超審計費用。今天，香港有機會重新設計制度防線，3年或5年一度的分層雙重審計，配合 Audit the Auditor 的評級制度，能讓市場多一層保障。這些構想或許大膽，但正因如此，才能啟發新的討論。香港若要重建金融中心的公信力，必須勇於創新，讓透明與誠信再次成為市場的基石。